好，接着我们要来谈的是有关于行政救济哦。行政救济使用的时机是什么时候呢？就是国家的行政机关，这些行政的行为已经侵害到了人民的权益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哦，所谓的意义的部分，对于权利受到侵害的人民，依法给予保护，使得国家的权力运作不致流于主观或者是恣意，以保障人民权利，落实依法行政的原则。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方式，这是方式是最重要的，对不对？有两种方式，第一个呢，就是进行诉愿。好，那诉愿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人民认为行政机关的行政处分已经违法或者是失当，也就是不当，而损害到自己的权利的时候呢，他可以提起诉愿，请求撤销或者是变更原来的行政处分。这个我们就看到说，在去年的时候，因为这个有一些政治人物的这个论文案哦，吵得沸沸扬扬的。那有些学校呢，就裁定就是撤销了他们的学历。那这个部分有一些这个政治人物，他就会提起诉愿，然后呢，主要的目的就是要请求撤销或者是变更原来的行政处分。假设原来的行政处分是撤销学历。对，那这个地方他就是可以请求变更原来的处分，或者是撤销原来的处分。另外一种方式叫做行政诉讼，如果对于行政机关的诉愿就是你不服，那你可以向行政法院来提起诉讼。好，所以这两个部分，当然严格来说，诉愿是在轻重上，诉愿是比较轻的，行政诉讼是更为 heavy 的一种方式，救济的方式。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有关于结语的部分哦。行政法它的复杂性是越来越提高的，为什么呢？因为事实上在过去只有民法跟刑法来限制人民的活动的时候，就是说你的行为本身已经违反了某一些，就是你认为的自由范围已经侵害到了别人的自由，或者损害到了国家社会或者别人的利益的时候，那么当然国家就对你的这个行为要有一些这个限制管制。那在这个管制在过去当中，我都是以民法跟刑法为主。可是呢，你想想看哦，不管是民法或刑法，都是要走到法院诉讼这一步去的。那如果我们所有不管大大小小的事情，甚至是说你违规停车，或者是你违规红灯右转，这都要到法院去进行诉讼的话，是不是就是太复杂了？那就是这么小的事情也要进行法院诉讼，那法院就有审理不完的事情。所以就德国比较先进派就提出了这个所谓的行政法。那行政法当然是能够减轻法院在民法刑法上面的诉讼上的一些问题，所以在这个法学上是一大的创举。但是这个行政法也随着人类文明这个社会的生活不断的在演进，那行政法的复杂性呢也日渐的提高，衍生了许多新兴的管制领域。比如说在过去我们可能没有网络生活，对不对？就是没有3C，没有网络生活，所以我们对于网络的通讯是不需要去思考到要管制的。可是当我们的3C还有网际网络的世界越来越发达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到说，事实上对于网络通讯的管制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行政法也对这个所谓的网络通讯的管制开始必须要有相对应的这个管制的方法，还有这个行政法则。那还有就是对于干细胞以及复制人的研究也应当要有相应的这些管制出来，免得它会无限的扩张。那我们来补充一下说明行政管制的目的是什么。其实行政管制它不是为了要处罚或者是要制裁，它最主要的目的是要维护公共利益。
维护公共秩序，维护公共安全。所以他并不是有意的要去采访某一个个人或者是某个团体，他其实是维护公共利益、公共秩序、公共安全。那我们最后讲一个结语，就是依法行政的重要性。行政管制有它的强制性，对于人民的自由或者是权利也可能就造成了一种限制。因此呢，为了要避免侵害人权，政府机关更需要重视依法行政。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知识家的部分哦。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种类的行政法。刚刚我们讲到了一些三个主要的行政法，就是拘留、勒令歇业还有罚锾，对不对？那么事实上哦，这个行政法当然不是只有这三种啊。我们来看一下哦，包括有什么呢？第一个，限制或者是禁止行为的处分，比如说停止营业。第二个是剥夺或者是消灭资格权利的处分，比如说命令他歇业，或者是直接就吊销他的证照。还有就是强制裁除，比如说违建，这个也算是一种行政法的一部分的一种方式。再来第三个就是行政法还有一种就是会影响个人名誉的一种处分，就是公布姓名。好，第四个就是警告性的处分，就是施以警告、告诫及辅导教育等等的。好，除了所以说除了刚刚讲到的拘留、歇业、勒令歇业还有罚锾，这些都算是一种行政法。那诉愿的部分我们来补充说明一下，诉愿呢，它是属于宪法保障人民的受益权的部分。也就是我们前面有讲过，我们讲到这个宪法到底对人民的权益有哪一些，对不对？有哪些保障，我们前面已经提过，其中有一项就叫做受益权。人民如果认为行政机关的处分有违法或者是不当，损害到自己的权利的时候呢，原则上他得向原处分机关的上级机关。好，比如说某一个学校、某一个大学撤销了某一个政治人物他的这个硕士学位，那这个政治人物他不服，他就提出诉愿，那么他必须要向这个学校的上级单位来提出诉愿，对不对？那这个学校的上级单位就是教育部，所以他就去向教育部来提出诉愿，那请求撤销或者是变更原来的行政处分。好 ，OK， 那有关于这个行政救济、行政法、行政救济等等的，我们就谈到这里咯，拜拜。